欢迎收看和订阅财富咖啡。2025下半年，人民币会大幅贬值吗？今天结合世界主流货币和金融机构的权威分析预测，我们一起来深入剖析和梳理当前人民币汇率的真实处境，并结合当前复杂的全球经济和地缘政治环境，预测未来一段时间人民币的汇率走势。话不多说，我们开始吧。首先，我们来看看人民币最近的表现。进入2025年以来，人民币的汇率走势呈现出一种复杂且分化的态势。简单来说，就是对美元和对欧元表现出了冰火两重天。我们先看美元。截至2025年6月初，美元对人民币的中间价大约在 7.18 的水平。这个数字比前一天略微高了一点，意味着人民币有轻微的贬值。但是，如果我们将时间线拉长到1年，会发现人民币对美元实际上是同比升值的。这表明，在过去的1年里，人民币对美元的汇率虽然有波动，但整体上展现出了相当的韧性，并不是单边下跌。然而，当我们把目光转向欧元时，情况就完全不同了。在过去的1年中，人民币对欧元出现了非常明显的贬值。截至6月5日，欧元大约能兑换 8.2 元人民币，这比1年前的 7.88 元高出了不少。这种对美元坚挺、对欧元疲软的分化走势，生动地提醒我们，评估人民币的价值不能只盯着美元这一根毛。全球主要货币，比如欧元和美元之间的强弱变化，会直接影响到人民币在双边汇率上的表现。这就像一个跷跷板，即使人民币自身没怎么动，对面货币的起伏也会造成汇率的变动。当然，要理解人民币的走势，就必须提到中国人民银行的角色。央行每日设定的美元对人民币中间价是中国央行管理汇率预期的核心工具。通过每天精细的微调这个中间价，央行不仅向市场传递了其对当前状况的判断，也划定了一个它所期望的汇率波动区间和节奏。央行的核心目标之一就是维持包括汇率在内的价格稳定。因此，只要监管当局的政策目标不发生根本性的转变，这种积极的管理姿态就在很大程度上降低了人民币因投机而出现无序大幅贬值的可能性。那么，展望未来，究竟有哪些核心力量将主导人民币的命运呢？我们可以从4个关键维度来分析中国的经济基本面、全球央行的货币政策、资本的跨境流动以及复杂的地缘政治格局。首先，我们来看最根本的因素：中国经济自身的运行轨迹。2025年第一季度的 GDP 增长数据相当亮眼，同比增长 5.4%， 超出了市场预期。这背后，积极的政策支持以及在美国加征关税前部分出口的抢跑行为起到了重要的提振作用。但问题是，这种增长的势头能否持续一整年？世界银行等机构就预测，2025年中国的经济增速可能会有所放缓。比增速更值得关注的是持续的通缩压力。2024年，中国的居民消费价格指数 CPI 仅上涨了 0.2%， 远低于官方目标。而到了2025年第一季度，衡量整体经济价格水平的 GDP 平减指数已经是连续第8个季度出现负值。持续的通缩就像给经济踩了一脚刹车，它会加重债务的实际负担，抑制消费和投资，并且通常会迫使央行采取更为宽松的货币政策。而货币宽松往往是削弱本国货币价值的直接诱因。在贸易方面，中国依然拥有庞大的贸易顺差，这在理论上是对人民币的有力支撑。然而，我们需要审视顺差的构成。如果顺差的扩大主要是因为国内需求疲软导致的进口减少，那么这种支撑的成色就要打个折扣。投资方面，当前中国正经历从依赖房地产投资向制造业和高科技产业的结构转型。制造业投资表现强劲，但房地产投资的大幅下滑依然是主要的拖累因素。房地产市场的深度调整对整体经济和市场信心构成了显著的压力。如果问题持续，可能也需要更宽松的货币环境来缓解市场的低迷。总的来说，中国经济的基本面呈现出一种喜忧参半的复杂局面。增长数据尚可，但内需不足和通缩压力是核心关切点，这也为后续的货币政策埋下了伏笔。这就引出了我们第2个核心驱动因素：全球主要央行的货币政策分化。这是一个非常关键的看点。简单来说，当前全球3大央行正在上演一场不同步的舞蹈。中国人民银行已经明确进入了货币政策的宽松通道，在2025年5月就下调了关键利率，并降低了存款准备金率，向市场释放了万亿级别的流动性，并且市场普遍预期下半年可能还会有进一步的宽松动作。而美联储的立场相对谨慎得多。截至2025年5月，联邦基金利率的目标区间依然维持在 4.25% 到 4.5% 的高位。
虽然市场预期美联储未来会降息，但他们仍在等待通胀和经济趋势更加明朗，态度非常谨慎。欧洲央行虽然在6月份启动了降息，但其 2% 的存款利率仍然显著高于中国的关键利率。这种中国松、海外紧的货币政策分化导致了巨大的利率差异。目前，美元的利率远高于人民币，这意味着持有美元资产的利息收益比持有人民币资产更具吸引力。资本是逐利的，这种显著的负向利差是当前压在人民币汇率上最沉重的一座大山，持续地对其构成下行压力。第三个关键因素是资本的跨境流动和市场情绪。我们来看钱的流向。一个需要警惕的信号是，从国际收支的大账本来看，外国对中国的直接投资，也就是 FDI 的净流入额，相比前几年的峰值出现了急剧的下降。这可能反映出，在地缘政治风险和经济放缓的背景下，一些长期国际资本的投资决策变得更加谨慎。这直接意味着，用于长期投资的人民币兑换需求在减少。与此同时，比直接投资更具波动性的证券投资，也就是我们常说的热钱，在2024年年底也转向了净流出。这对利率差异和短期市场情绪高度敏感，是人民币贬值压力的直接体现。当然，中国也拥有一个强大的稳定器，那就是高达 3.2 万亿美元的巨额外汇储备。这笔巨额储备为央行提供了充足的弹药，可以在必要时干预外汇市场，阻止人民币出现过度的恐慌性的贬值。这本身就是对投机力量的一种威慑。最后，我们必须谈到第四个，也是最不确定的因素：地缘政治格局与贸易关系。尤其是中美之间的贸易动态，是悬在人民币头顶的一把达摩克利斯之剑。2025年，贸易摩擦进入了一个惩罚性极强的新阶段。尽管在5月份，双方达成了一个为期90天的部分关税暂停协议，但这更像是一个脆弱的休战，充满了不确定性。高额的关税通常会对出口国的货币构成压力，因为它会减少出口需求，恶化贸易顺差。如果当前的休战破裂，贸易战全面重新升级，将对人民币构成重大的冲击。此外，美国方面对人民币汇率机制透明度的持续关注，也可能让汇率问题成为贸易谈判中的筹码，增加了问题的复杂性。好了，综合了以上4个方面的核心驱动力，2025年人民币大幅贬值的可能性究竟有多大？首先，我们需要界定一下什么才算大幅贬值。比如说，像德勤咨询预测的那样，出现超过 5% 到 7% 的贬值，或者像一些投行预测的那样，美元对人民币汇率突破 7.5 的关口。我们可以设想3种可能的情景。第一种，也是可能性最高的基准情景，是有管理的温和贬值。在这种情况下，中国央行可能会允许人民币汇率在一个可控的范围内逐步走弱。这样做，一方面可以利用贬值来支持出口，缓解国内的通缩压力，另一方面又会通过每日的中间价设定和必要时的市场干预来防止汇率失速，避免引发市场恐慌。在这种情景下，美元对人民币的汇率可能会向当前一些投行预测区间的上限，比如 7.3 到 7.5 的范围移动。第二种情景是急剧的、不受控制的贬值，这是一个尾部风险情景，通常需要重大的负面冲击来触发。比如，中美贸易战全面重新升级并扩大，或者国内的房地产危机严重恶化并引发了系统性的金融风险。一旦出现这种情况，即便央行拥有庞大的外汇储备，并会采取强力干预，也可能只能减缓贬值的速度，而无法完全扭转趋势。第三种情景是保持稳定甚至升值。这种情况的发生需要多个积极因素同时出现，比如美联储出人意料的大幅降息，中国的国内经济在无需更多大规模刺激的情况下实现了强劲复苏，并且中美贸易紧张局势得到了实质性的缓和。一些乐观的机构，比如高盛，就预测人民币可能升值到7的水平，但考虑到当前的诸多挑战，这种情况发生的概率相对较低。那么，华尔街各大投行具体是怎么看的呢？他们的观点分歧巨大，恰恰也反映了前景的高度不确定性。比如，德勤的观点比较明确，他们认为由于更大胆的货币宽松和关税的影响，人民币在2025年将贬值 5% 到 7%。摩根士丹利也偏向悲观，他们预测到2025年底，美元对人民币汇率将达到 7.5。而高盛则属于乐观派，他们认为人民币具有韧性且估值偏低，预测未来12个月内可能升值到7。瑞银集团则给出了一个相对中性的波动区间，认为汇率将在7到7.4之间波动。
这种从看涨到7到看跌至7.5的巨大预测分歧，其核心就在于不同的机构对我们前面提到的那些核心驱动因素赋予了不同的权重。乐观派更看重中国的经济韧性和政策定力，而悲观派则更担忧货币政策分化和内外风险的冲击。关于2025年人民币是否会大幅贬值的问题，答案并非一个简单的是或否。更准确地说，人民币正进入一个风险加剧、多空力量激烈博弈的时期。出现灾难性的、不受控制的崩盘式贬值可能性是比较低的，因为中国拥有巨额的外汇储备和强大的政策工具箱，央行有决心也有能力守住不发生系统性风险的底线。然而，人民币面临的下行压力是真实且显著的。多种负面因素，包括持续的通缩压力、房地产市场的困境、中美贸易的紧张局势，以及与主要经济体之间不断扩大的负利差，共同指向了一个充满挑战的前景。因此，更有可能出现的情景是，人民币在波动加剧的环境下呈现出一种有序的、可控的贬值趋势。但是，发生阶段性的、幅度超过 5% 的显著贬值，是一个完全可能发生的情景，其风险不容低估。贬值的幅度究竟有多大，最终将取决于这些压力因素的汇聚程度，以及中国决策层在稳增长、防风险、保汇率等多个目标之间如何进行艰难的权衡与应对。对于我们来说，密切关注中国自身的经济表现、中美关系的演变以及全球主要央行的政策节奏，并为人民币汇率波动性可能加剧的未来提前做好准备，将是未来一段时间的必修课。好了，感谢点赞和关注财富咖啡，我们下期再见。